啊？你咋还一直咳嗽呢？哎呀，可能是肺气有点虚。那赶紧吃点止咳药吧。没事儿，我按2个穴位就好了。春天到了，天气也越来越暖和了，但是呢，很多人都出现了感冒的症状，比如咳嗽。那中医认为，咳嗽是由于肺气宣降、肺气上逆、肺气宣降功能失常所致，大多表现为咳嗽、痰多等。出现这种症状呢，很多人喜欢喝止咳糖浆，其实呢，我们身上就带止咳糖浆。孔最穴。孔最穴在手臂上，尺泽和太渊的连线上，腕横纹上7寸。那将手掌心朝上，手臂放平，从手腕横纹开始，往上量2个4指宽，再加上1个大拇指宽的位置，按压会有酸痛感。按摩时用大拇指指腹按压3到5分钟，具有通肺气、润肺理气、清热解表的功效。丰隆穴。丰隆穴在小腿外侧，膝眼和外踝尖连线中点，胫骨前缘，量2横指与中点平齐的地方。丰隆有很好的祛痰作用，按摩时用拇指按揉5分钟左右，有很好的健脾、化痰、止咳的效果。如果这2个穴位配合着用，效果呢会更好一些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了。想要了解更多的养生小知识，关注